大家好，我是谢医生，在美国开中医门诊。今天我跟大家分享一个肺炎、肺结核、肺脓肿康复之后，或者秋冬季节长时间干口无痰或少痰，血氧饱和度在95以上，没有发烧症状的一个食疗方。咳嗽分寒咳和热咳，如果是寒咳，我们用金桔4个、生姜3到5片、乌梅2颗、红糖10到15克。具体的做法就是金桔去蒂，用盐或者小苏打或者面粉洗干净之后对半切开去籽，生姜洗干净以后带皮切3到5片。所有的食材一起加入到瓷罐、砂罐或者是不锈钢锅中，冷水没过食材，大火烧开，转中小火煎30分钟，分2次，早晚饭后约40分钟温服。所有的食材连同汤汁一起服下。这里面金桔它是温性的，它可以生津止渴、理气化痰。那生姜也是温性的，可以祛风散寒、温肺止渴。乌梅是酸涩的，可以敛肺、生津止渴。红糖也是温性的，可以祛风散寒、健脾暖胃。那寒咳的主要症状有痰是白色的或者是清晰的，鼻涕呢它可能是清晰的，舌苔是白色的。如果是热咳呢，我们用金桔4颗、百合6到9克、乌梅2颗、白冰糖10到15克。煎煮和服用方法跟前面完全一样。这里面呢，百合它是寒性的，可以养阴润肺、清热止渴。白冰糖呢，它可以补中益气、润燥止渴。这个热性的咳嗽症状主要有哪些呢？痰是黄色的，口干或者是口苦，舌苔是黄色的，或者是花波的舌苔，或者是没有舌苔，舌头的本质看起来是红色的。那有人可能会问谢医生，我早上起来头1、2口痰是有黄色的，后面的都是白色的，这是寒咳还是热咳呢？是寒咳。如果您服用此方7天症状毫无改善，请及时去看您的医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请转给有需要的朋友。下期节目我们再见。